喜欢欣赏水墨画的观众朋友，在这个周末呢，在洛杉矶的华侨文教服务中心，由南丰国画学会举办会员联展，各种题材欢迎大家到现场切磋交流。南加州南丰国画学会第十二届的会员联展将于12月3号以及12月4号这周末两天，在洛杉矶华侨文教服务中心举行。12位会员带来高水准的水墨画作，要让大家看到中华文化之美。每年的联展受到了艺文界的热烈回响，这次再度展出，欢迎到场近距离的感受这些生动脱俗的国画作品。南画派的那个艺术主张呢，它是折中中外，融合古今。那么它是以这个就是说色彩，鲜明的色彩，用色彩来衬托出那个水墨。那么它是就是中西合璧，而且是有创新的精神。那么我们这一次画展呢，是由10余位学员参展，参展的画大概将近60幅。那么我们在12月3号星期六下午2点会有一个开幕式，那个会有茶点招待，有剪彩的典礼。那么星期天下午的2点会有一个徽豪的示范。那么我们就请爱好艺术的朋友能够共享盛举，能够给我们批评和指教。创立于2000年的南丰国画学会致力发扬传统国画，同时吸取西方艺术精华，发展出了中西合并的画风。岭南画派注重墨骨、渲染、写生以及重彩，借由各种不同的题材，像是山水、虫鱼、鸟兽与人物，展现出了国画的深度内涵。12月3号到4号这周末2天，邀请观众朋友前往洛杉矶华侨文教服务中心，欣赏这些难得的水墨画作。中天频道采访报道。